咪咪，你给我吃饭送我东西，那我也回赠给你吧。有一个网友称自己每天都会在店门口发现一些棉花，本以为是别人掉的，或者楼上的人故意扔下来的，本来都准备生气了，谁这么没礼貌啊？看了监控才知道，原来这些棉花是平时为了流浪猫送来的，才不是别人恶意放的。因为网友店门前的小院子有很多温暖的装饰，平时就会有很多流浪猫前来借宿，网友没有驱赶它们，而是欢迎它们的到来，平时还会投喂它们。于是小猫就记着网友的好了，每天一大早就会出去寻找棉花，因为在小猫的认知里面，棉花是最温暖的东西，它想要送给网友，让它在寒冷的冬天能暖和一点。但是棉花的壳和种子都很硬很渣，但小猫不在乎，它只知道这个能让网友感受到温暖。而且网友的店门前有棵圣诞树，它时不时还会出门寻找相似的装饰送给网友，希望自己的礼物能够让网友喜欢，简直 heart 暖暖的。而且小猫送礼物也不是恶意，之前就有猫咪送花给邻居，它每天坚持不懈地送着，桂菊盛得满满一桌。有一次小姐姐跟随过去才发现，小猫还是挑选了最大最好的那朵送给她，而不是选那些掉在地上的。它爬上高高的枝桠，只会挑选最好的那朵送给它最喜欢的人类。这就是猫界的暖男吧，以后看到枕边的老鼠再也不骂我家猫了。